做什么？唱歌。One time。今天给猫咪洗澡时，发现了不得了的事情。怎么了？你说。钢铁吃货的3步法则：第1步，第2步，第3步。啊，真香！舔猫有多没有原则？钓鱼执法，再次钓鱼。你刚才不是舔的很开心吗？为什么现在不舔了？哼，不舔了，算了。